华会设计是韩国品牌负责人。我来介绍一下华会。制作美丽的花丛，颜色可以有很多种。这种画看似简单，但一旦制作好可以保存很久。展示一下，在国外和国内都很受欢迎的画会之一就是我们的手工画，很漂亮吧？要不要来一束看一下？这里这就是画椅，做工很精细吧？这种红色的，这种橙色的，有两个品介在一起。好，我们过去看看橙色的海芋画。海芋画是不是很美？真的很漂亮，用手工制作的，活动现场用这种丝带装饰，用一次，用两次，用三次的循环，我们这是三步循环，真的是很出色的设计。大型 LED 灯的颜色变换很多种颜色，光看就让人觉得非常亮眼，并且形态优雅，深受人们的喜爱。大型装饰品真的很漂亮。